纹络哦，这个火得很啊。776，哎，你好，之前约过你的。哦，约了的是吧？对，我特意从东莞过来，所以也让你帮我看一下这个表。看手表哈，看一下。对。哇，这个鱼纹络哦，这个火得很啊。这个当然火了，我都玩表那么多年了，这个表买回去老实说都亏不了多少的。是，像你买这种表的话呢，后期就不会考虑会说亏太多了，是吧？大哥还是懂表的哈。对。就这个表是想鉴定一下还是怎么样？你帮我鉴定一下。鉴定一下哈。对，看一下。那我这边就先帮你检查一下，也是刚买的是吧？对，刚买的。看一下哈。Later。大哥，你这个表你是在线上买下来的，还是自己去实体店那里看了买的？我在东莞那个当地实体店买的，当时那个商家以后说可之前要验货的，然后我看到没问题，没什么问题，我就定下来了。但是我们目前这边看下来的话呢，它还是有比较严重的问题。第一个，它的表圈是有点问题的；第二个，它的表扣是有做过一个轻微的翻新的；还有第三个的话呢，也是表扣这个位置，看到没有？它也是有做过处理的。给你看一下哦，正常你去买表的时候呢，像这种手表，它外圈最容易出现问题的。那你买表的时候，你可以怎么做呢？你可以用指甲，或者说用指腹这样子去绕一圈，摸一圈。这里吗？对，你这样子去摸一圈，这边它是光滑的。光滑的话是没问题的，但是你75这一个方向你再摸一下，用指甲这样子刮一下，它是不是有沙沙的感觉？对，有一点点哦。那这个就是问题了呀，你这个自己摸都能摸得出来了，更何况我用放大镜去看，是不是？我给你看一下吧，这个呢就是我拍出来的图片，你看一下，是不是很明显？它已经露白了，看到没有？就是这一个位置，就是说为什么它摸起来会有刮手感沙沙的，因为它这里有磨损了，看到没有？几张图片拍是不是？对哦，都很明显的，就是它边边这个位置是有一点小问题的。然后第二个位置的话呢，就是体现在它表扣的位置了。正常一个表扣，你看一下。它这个是做过一个轻微的一个磨损的，就是一个抛光这样子，因为就是让你看起来比较新一点嘛。正常来讲，它没有翻新过的话呢，它是一条直线下去，但是你这个太细腻了，就是它稍微给你轻轻的做一个抛光，就让你感觉会比较新一点咯。就看不出，是就看不出。但是你想一想，你这个保卡是2020年的一个保卡，它还是在保的，翻新过就会影响一个价格的，对吧？如果它不在保的话，是可以翻新的。然后还有第三个问题啊，第三个问题的话呢就比较严重，你看一下，这个是劳力士哦，劳力士的品质，它这个位置怎么会有这样子的一个焊接呢？你再看一下我细节图，就这个位置哈，放大来看，是，很明显的一个毛躁感。那这种劳力士的工艺，它怎么可能做成这个样子呢？是不是？你看一下，就这一个问题，它也不算是一个小问题吧？但是我就真的是不知道你这个手表呢，是一个比较low的价格、比较便宜的价格买下来的，还是说按照一个正常的价格买下来的，是吧？也不便宜啊，挣几百元买下来。按你这样说，这不是问题表吗？如果说你是按照正常行情买下来的话，我就觉得你还是要再考虑咯，是吧？如果说商家放路给你比较便宜，那还是能接受的，是不是？是这样子吧？你将那些图片发给我，我找个时间去那边和那商家谈一下吧。我把图片发给你吧。